楚国的2路大军进展都非常顺利，西路军的刘邦以兵至武关，北路军的项羽则打败了章邯，章邯投降。那么此时咸阳城的情况又是怎样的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赵高指鹿为马及且二世自杀。且二世登基以后，赵高为了彻底专权，便给胡亥洗脑，说他还年轻，经验不足，如果经常和大臣们见面，会暴露自己的弱点，失去威望，让他只管在后宫玩乐，如果有重要的事情，赵高等重臣会及时请示，有他们这些栋梁之才辅佐，国家会治理得很好。胡亥也巴不得天天待在后宫享乐，从此朝中大小政事都由赵高独断专行。他担心大臣们联合起来反对他，为了试验大臣，他便精心策划了遗臭万年的政治事件，指鹿为马。在一次朝会上，他将一只鹿作为礼物献给胡亥，并对胡亥说这是一匹好马。胡亥听了不禁笑道，丞相真会开玩笑，这明明是一只鹿，你怎么能说是马呢？可赵高依然坚持说这就是马。胡亥便问在场的大臣们，大臣们因为害怕赵高的权势，很多人都附和赵高，说真的是马。只有少数人说是鹿，但事后这些人都被赵高找借口给处死了。从此赵高在朝中俨然就是皇帝一般，无人再敢反对。当陈胜吴广起义的时候，赵高便一直告诉且二世，那只是小股的盗贼，不足为虑，且二世也就不再担心了。直到陈胜的大将周章率军进入函谷关，打到距离咸阳10几里的细地的时候，且二世才着急了。随后他听取了章邯的建议，让他率领骊山的行徒军出战迎敌。章邯果然不负众望，陈胜、吴广、项梁等义军首领都被他打败，离开了人世。平定楚地后，他又将赵王围困在巨鹿，一切都向良好的方向发展着，直到他遇到了项羽。项羽破釜沉舟，渡过漳水与章邯决战，致使章邯作战失利，诸侯联军也乘胜追击，使王离的长城兵团全军覆没。章邯向胡亥请求增援，却被赵高猜疑，拒绝发兵。且二世还降旨责难章邯。章邯走投无路后，率领20余万秦军投降了项羽。对于项羽来说，这应该是天大的好事，但项羽却很苦恼。他率领着诸侯联军以及章邯投降的20余万秦军向咸阳挺进，但投降的秦军却出现了问题。原因是诸侯联军的士卒基本都曾在秦朝服过徭役，期间受尽了秦兵的鞭挞和欺压。现在好不容易秦兵成为了降卒，诸侯联军的士卒便把秦兵当作奴隶一样驱使和欺压，这当然会引起秦兵的不满，便在暗地里有所策划。诸侯联军的将领们知道后，担心兵变，就连忙请示项羽。项羽便召集秦部和蒲将军等人商议，他们认为秦兵人数太多，一旦入关后不听将令，将会引起非常大的祸患。最终项羽决定将20余万秦军降卒，在西安城南连夜坑杀。这时胡亥也醒悟过来了，原来赵高所说的天下太平全是谎言，没想到现在天下大乱，竟然到了要亡国的地步了。于是胡亥便在言谈之中经常表现出对赵高的不满。赵高也开始担心，害怕哪天且二世突然发怒会诛杀了自己，他就谎称有病，不再去朝见且二世。可且二世却专门派了人以起义军日益逼近的事来谴责赵高。赵高惶恐不安，连忙与女婿咸阳县令严乐及弟弟赵成商量对策。他们还串通了郎中令，让其做内应，谎称宫内进去了强盗，严乐便有理由带着官吏进入宫内发兵追捕。赵高不信任自己的女婿，还把女婿的母亲劫持为人质。严乐带着1000多名官兵冲进且二世所在的望夷宫。且二世知道在劫难逃了，便问严乐：“我能见见丞相吗？”严乐回答说：“不行。”且二世说：“那我不做皇帝，能给我一个郡，让我做个王吗？”严乐说：“也不行。”且二世又说：“那我不做王，做个万户侯总可以吧？”严乐还是不答应。且二世最后无奈地说：“那我就只带着妻儿，做个普通百姓可以吗？”严乐已不再听他啰嗦，指挥官兵上前围住了且二世。且二世无奈，
自杀身亡，时年24岁。距离他登基也只有短短的3年。他死后只用了普通百姓的礼节进行了埋葬。他的墓地位于今天西安市曲江池故址的南岸，占地面积约1万平方米，只是他老爹秦始皇陵墓的6000分之一。不过现在他的墓地周围却是西安房价最高的地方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刘邦已经兵临武关，项羽坑杀了秦军的20余万降卒后，也在向咸阳进军，其二世则已经自刎而亡。那么大秦王朝还能坚持多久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刘邦屯兵于灞上及秦朝灭亡。听闻其二世自刎之后，赵高便急忙赶到现场，摘下了胡亥身上的玉玺配在自己身上，然后大步走上大殿，召集群臣，告知其二世被诛杀的消息。他仰仗着自己也有嬴姓赵氏的血统，便准备登基称帝。但所有文武百官都低头不从，用无声的方式对抗着他的皇帝梦。于是他觉得时机还不太成熟，就临时改变了主意，将玉玺传给了王室成员子婴。关于子婴到底是扶苏的儿子还是秦始皇的侄子，暂时还没有确切的定论。虽然玉玺传给了子婴，但赵高为了日后还能继续篡位，便又给自己留了一手。他说：“6国故地已相继起事，朝廷已经失去了对大部分国土的控制。子婴如果再继续称帝，显然是不合适了，应该像以前一样称王才对。”并且还让子婴斋戒5日，到宗庙去参拜祖先，然后才能正式即位。子婴早在当公子期间就耳闻目睹了赵高的种种罪行，现在他被赵高推上王位，知道自己仍然不过是赵高的傀儡而已。他不想再重蹈胡亥的覆辙，便与自己的贴身宦官韩谈商量了对策。赵高原本计划让子婴斋戒5日后就正式即位，可期限到了，赵高多次派人去请子婴，但子婴却推说有病不肯前往。赵高无奈，只能亲自去请。等赵高一到，宦官韩谈便眼疾手快，一刀将其砍死。至此，为宦多年的赵高终于一命呜呼，只可惜还是死得太迟了。此时的大秦王朝早已是千疮百孔，病入膏肓。赵高死后，子婴便召集群臣进宫，历数了赵高的种种罪行，之后便诛灭了赵高3族，并在咸阳城内游街示众。9月，子婴正式即位，史称秦王子婴。再看刘邦的西路军。10月，刘邦让郦时齐和陆贾去劝降武关的秦将，并趁此机会袭取了武关。之后，刘邦一面率军西进，一面令郦商攻取汉中和巴蜀等地。接着，刘邦军又在瑶关击败了秦军，兵临咸阳，屯兵于灞上。子婴接到战报，连忙组织兵力去阻抗刘邦的大军。于是双方大战于蓝田，秦军再次大败。至此，秦王朝失去了所有的抵抗力量。刘邦便派人去劝降子婴，并暗地里给大臣们做工作。子婴见群臣百官多数都有投降刘邦的想法，知道大势已去，便携带妻儿，乘坐素车，身着藏服，用绳子绑缚住自己，手捧皇帝的玉玺和符节，亲自到刘邦大营来投降。至此，子婴在位仅46天后，秦朝灭亡。随后，刘邦便率军进入了咸阳城。按照楚怀王事先的盟约，先入咸阳者为王。于是，刘邦进入咸阳后，便以关中王自居。他们进到咸阳宫后，将士们纷纷去抢拿宫里的金银财宝。刘邦则看着咸阳城富丽堂皇的宫殿，后宫里美貌如花的3000佳丽，就顿时心神荡漾，待在咸阳宫就不想走了。只有萧何连忙跑到丞相府，把有关秦朝的户口、地图等文书档案都整理好，保护了起来。咸阳宫里乱作一团，樊哙跑来劝刘邦，让他别忘了秦朝的前车之鉴，但刘邦根本听不进去。直到张良亲自来劝，他才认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，于是便下令封存了秦朝的宫堡、府库以及所有财物，领军又退回到灞上。为了取得民心，刘邦把关中各县的父老豪杰都召集过来，向他们宣布道：秦朝的严刑苛法把百姓都给害苦了，现在我和众位约法3章，无论任何人，杀人者要被处死，伤人者要给抵罪，盗窃者要被判刑。除此之外，
秦朝的凡律科法均可被废除，秦朝的各级官吏仍然按照原来的职务坚守岗位，继续执行公务。于是，秦廷的官吏们看到平安无事，都很高兴。约法三章传到关中各地，秦地的百姓们也很高兴，纷纷牵着牛羊，带着酒食来霸上慰问刘邦的军队将士。至此，大秦王朝正式灭亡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秦始皇仅用了10年时间就统一了6国，建立起第一个大一统的王朝秦朝。可只过了15年，秦朝就灭亡了。那么，为什么说秦始皇是奋六世之余烈呢？秦国又是怎样发展起来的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口气讲完秦国的38位国君。与其他中原大国所不同的是，在周天子分封诸侯的时候，老秦人还与戎人杂居错处着。直到秦非子的时候，因为给周王室养马有功，被周孝王分封在秦地，非子便以封地为氏，号称秦营。不过，此时的秦国只不过是周朝一个不足50里的附庸国，不仅不是诸侯，连卿和大夫都算不上。此后的几代人依然是为周王室养马，并对抗西戎。到秦非子的曾孙秦仲继位的时候，周厉王残暴无道，致使诸侯们起来反叛，西戎族也趁机入侵，攻入犬丘，杀害了秦仲的高祖父大洛的族人。周宣王继位后，封秦仲为大夫，命其率军征伐西戎。可2年后，在与西戎的交战中，秦仲战败阵亡，其长子秦庄公继位。周宣王又召见了秦庄公兄弟5人，交给他们7000士卒，继续讨伐西戎，为父报仇。最终，西戎战败，周宣王便将犬丘封给了他们，并任命秦庄公为西垂大夫。于是，秦国就有了2个封邑，一个在秦地，一个在犬丘。秦国也勉强进入了大夫的行列，但依然不是被认可的诸侯国。秦庄公去世后，其子秦襄公继位。为了解决狄戎之患，秦襄公便将自己的妹妹嫁给了戎人的封王为妻，用以分化戎人，并且迁都迁邑，开始向东发展。这时，周朝发生了一件足以改变秦国命运的事件。此时，周朝的国君是周幽王，他宠爱褒姒，便想废除太子姬宜臼，立褒姒所生的儿子为继承人。姬宜臼的外公申侯就不干了，他联合犬戎一起攻打周朝。这里便有了烽火戏诸侯的故事。最后，周幽王在骊山下被杀，西周灭亡。犬戎盘踞在镐京，姬宜臼便召集诸侯亲王。秦襄公便与魏武公、晋文侯、郑武公一起率兵营救。之后，姬宜臼登基，即周平王。为了躲避犬戎的骚扰，周平王便将都城迁往洛邑，东周开始。因为此次事件中，秦襄公护送有功，被周平王封为诸侯。此时，岐山以西的土地都被犬戎占领着，周平王便将此地封给了秦国。只要秦国能赶走犬戎，那这些土地就都归秦国所有。到这个时候，秦国才正式成为了诸侯国，与其他诸侯国开始互通使节。秦襄公在位12年，最终死在了讨伐西戎的途中，其子秦文公继位。秦文公继位后，继续征伐西戎，西戎败走，秦国实际控制了齐西之地。秦文公在位50年后去世，儿子已经被熬死了，由其孙子秦献公继位。他将都城从西新邑又迁居到平阳。同年，他攻打伯戎，占领伯戎的都邑荡舍，将疆域扩展到了关中的西域。只可惜天妒英才，年仅21岁的秦献公便英年早逝。之后，又经过了几代国君的努力，将版图一直推进至关中的东端。至此，秦人经过近100年的艰苦创业，已占据了关中平原的大部分领土，成为了西方的新兴强国。秦武公继位后，开启了活人殉葬制度。秦德公元年，又将都城迁到雍，这是秦国建都时间最长的都城，先后有19位国君在这里执政，长达294年。因为秦宣公和秦成公都很短命，最后王位传给了弟弟秦穆公。秦穆公继位后，受国政于百里奚，迎简书为上大夫，励精图治，发展生产，使秦国成为了仅次于晋国、楚国、齐国的2等强国。公元前623年，
秦穆公采用游鱼的计谋攻打戎人，并且生擒了戎王，使12个戎国臣服于秦，秦国也因此增加了上千里的土地，称霸西戎。至此，秦穆公成为了春秋五霸之一。但此时的秦国向东还不能出崤函，向南不能及巴蜀，之后的几代国君也都没什么作为，就这样磕磕绊绊地走完了春秋之路。公元前453年，三家分晋，战国开始。三家分晋后，魏文侯以李悝为相，变法图强，又拜吴起为将，创建魏武卒，使魏国率先强盛起来。之后，魏国便侵吞了秦国的河西之地，窥视关中。秦简公和秦惠公屡次进攻魏国，想夺回河西之地，但都被吴起打败。公元前389年，秦惠公发兵50万，与魏军在阴晋决战，结果吴起只用了5万魏武卒就将秦军打败。此后，秦国再也无力抵抗魏国。秦惠公去世后，2岁的秦出公即位，朝政由其母亲主持，并且重用宦官和外戚。之后，左庶长军改，发动政变，杀死了秦出子和他的母亲，迎回了秦灵公的儿子回国即位，即秦献公。秦献公继位后，废除了秦国延续300多年的活人殉葬制度，迁都岳阳。秦献公去世后，秦孝公继位，他力排众议，重用商鞅，实行变法。为了摆脱旧贵族的干扰，便将都城从岳阳迁至咸阳。从此，秦国走向了富国强兵的道路，成为了战国后期最强大的国家。秦孝公去世后，秦惠文王继位，他车裂了商鞅，但商鞅之法没有废除，继续推行。他采用张仪的连横之术，破坏6国的合纵战略。他北伐义渠，西平巴蜀，东出函谷，南下商巫，为秦国统一天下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秦惠文王去世后，秦武王继位。他攻拔宜阳，设置三川，平定蜀乱，是一位很有作为的君王。只可惜他喜好比五角力，即位仅4年，便因为举鼎意外身亡。秦武王没有儿子，于是芈八子的儿子嬴稷在舅舅魏冉等人的支持下回国继位，即秦昭襄王。昭襄王年幼，朝政由其母亲芈八子和舅舅魏冉主持。在此期间，秦国参与了5国伐齐，齐国便从此开始衰败。他任用白起为将，在伊阙大败魏韩联军，斩首24万。接着，白起攻入楚国的腹地，攻陷了楚国的都城郢都。至此，齐国和楚国都开始衰败，唯有赵国还能与秦国抗衡。公元前272年，芈八子诱杀义渠王于甘泉宫中，随后义渠灭亡。秦昭襄王任用范雎为相，采取远交近攻的策略对抗6国。公元前260年，长平之战爆发，白起坑杀了40万赵军，赵国从此一蹶不振。随后又攻陷了东周的王都洛邑，千九鼎于咸阳，基本结束了周朝800年的统治。秦昭襄王在位56年，因为他太过长寿，导致他的儿子秦孝文王和孙子秦庄襄王2人加起来的执政时间都不足4年，就将王位传给了13岁的嬴政。嬴政年幼，朝政由吕不韦把持。公元前239年，21岁的嬴政开始亲政，随后他平定嫪毐之乱，免除吕不韦的相权，吕不韦自杀。他任用魏辽和李斯等人，积极推行统一战略，仅用10年时间便陆续统一了6国。他南征百越，北击匈奴，废除分封制，代以郡县制，书同文，车同轨，统一货币和度量衡，建立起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大一统的王朝——秦朝。他是第一个使用皇帝作为称号的君主。公元前210年，秦始皇在第5次巡游的途中驾崩于沙丘宫。赵高采取了说服胡亥、威胁李斯的手段，伪造诏书，逼迫扶苏自杀，从而使胡亥继承皇位，即前2世。可前2世继位还不到1年，就爆发了陈胜吴广起，紧接着6国贵族都纷纷起来复国，刘邦、项羽也开始起义，大秦帝国遍地狼烟。公元前207年，赵高逼迫前2世自杀于望夷宫中，之后去除帝号，立子婴为秦王。5天后，赵高被子婴诛杀。同年10月，刘邦率军进入武关，屯兵于坝上，在位仅46天的秦王子婴向刘邦投降，秦朝灭亡。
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鸿门宴的故事大家都耳熟能详，那么此次事件是在什么样的历史背景下发生的呢？前因后果又是什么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3维地图讲解之鸿门宴。楚怀王派出2路大军进攻秦朝，一路是宋义率领的北路军，一路是刘邦率领的西路军，并且约定谁先攻入关中，谁就是关中王。刘邦率领西路军一面攻城略地，一面发展兵员，壮大队伍。因为没有遇到秦军的主力，所以相对顺利很多。随后通过武关进入关中，屯兵于坝上。秦王子婴出城投降，秦朝灭亡。刘邦就率军进入了咸阳城。此时他已被胜利冲昏了头脑，他一面派人驻守函谷关，阻挡项羽的北路军，一面在咸阳宫里尽情地享受着来之不易的胜利果实。他认为只要守住函谷关和武关等重要关口，就可以在关中平原高枕无忧了。樊哙跑来劝他，让他不要忘了秦朝的前车之鉴，可刘邦根本听不进去。张良只能亲自来劝，并给他分析形势，他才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，赶紧命令属下登记好财物，封锁府库，便率领全军撤出咸阳，返回坝上。再看北路军，宋义因为屯兵观望，不敢去打章邯，被项羽矫诏杀死。楚王便任命项羽为主将，统领北路军。项羽掌权后，立即率领楚军破釜沉舟，渡过漳水，与诸侯联军一起，在巨鹿打败了章邯和王离的秦军主力，王离战死，章邯投降。之后便向关中进发，在走到西安城南的时候，项羽将20余万秦军降卒全部活埋。之后到达函谷关，但函谷关已经被刘邦派人占领，不准项羽率领的诸侯联军入关。可凭刘邦派出的这点兵力，怎么可能阻挡得住项羽呢？最终函谷关在英布等将领的强攻下失守，项羽率军一直推进至细水以西。听说项羽攻破函谷关而来，刘邦的手下左司马曹无伤就偷偷地派人去给项羽通报，谎称刘邦已经委任了秦王子婴为丞相，将咸阳城内的所有珍宝都据为己有，并且还准备自立为关中王。项羽听后异常愤怒，便与谋士范增一起商议对策。范增分析说，刘邦在入关前是个贪财好色之徒，可入关后却又不夺取财物和女人，说明此人有很大的野心。另外，算命先生曾说过，刘邦具有天子气，所以为了避免将来成为祸害，应该尽早除之。于是项羽决定次日清晨就兵分4路围攻刘邦。不巧的是，范增和项羽的这段对话被项羽的叔父项伯给听到了。早年间，项伯因为杀了人被官府追捕，是张良救了他。为了报答张良的救命之恩，项伯便连夜赶往刘邦的军营，告知情况后，让张良速速逃亡。但张良却不肯独自逃走，决意要将此事报告给刘邦。刘邦听过后非常震惊，连忙问张良该如何应对。张良说，此时唯有通过项伯从中协调，看能否打消项羽对你的疑心。于是刘邦连忙召见项伯，不仅以兄礼相待，还请求和项伯结为儿女亲家，巴结项伯，并请他回去后一定要向项羽求情，说我入关后秋毫未犯，登记了官民，封锁了府库后，就退出了咸阳宫，一直等待着项将军来主持大局。项伯答应了他的请求，并告诉他明天一定要赶在项羽大军开拔之前去向项羽请罪。随后他也立刻返回项羽的大营，把刘邦的话带给项羽，说明了刘邦的善意，并且强调说刘邦已经打下了关中，但他秋毫未犯，全都交给你，所以他对我们是有功的，你若杀了他，便是不义之举。项羽听说刘邦如此谦卑，也就同意不杀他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刘邦就带人来到鸿门面见项羽。见面后，刘邦就对项羽说，我和将军合力攻秦，将军占河北，臣占河南，我是侥幸，率先入关，灭掉了秦朝，并且还能在这里见到了将军。可恨的是，有小人在中间挑拨离间，才使我和将军产生了误会。项羽便说，都怪你手下的曹无伤，是他派人对我说，你想当关中王，否则我怎么会生气呢？随后他就邀请刘邦进入了宴会。
再看此次宴会的座次安排，项羽和项伯向东就坐，范增面朝南，刘邦面朝北，张良则面朝西服侍着。这有什么讲究呢？按照秦朝时期宴会的惯例，面朝东的位置是最为尊贵的，一般情况下会让主客坐在这个位置上。但项羽却自己坐在尊位上，这表示他并没有把刘邦当作平等的宾客来看待，而只是把他当作自己的属下。刘邦则更为识相，他不仅不坐尊位，甚至都不坐在项羽的对面，而是面北而坐。因为要是君和臣同时在场的情况下，君是面南而坐，臣则只能面北而坐。所以刘邦这样做是选择了最为卑微的臣下位，表明自己有臣服之意，并不敢与项羽平起平坐。项羽见刘邦如此识相，也就接受了刘邦的臣服，不打算杀他了。但范增并不了解项羽的想法，他不时地给项羽使眼色，并且按照事先约定好的暗号举起自己的玉珏，示意项羽准备开始行动，杀掉刘邦。但项羽却毫无动静，范增又连举了3次玉珏，项羽还是不予理会。范增便明白了，他了解项羽的性格，一定是被刘邦的谦卑给蒙蔽了，不打算杀刘邦了。那么除掉刘邦的计划，项羽是靠不住了，他便走出军帐，叫来了项羽的堂弟项庄，让他假装去宴会上舞剑助兴，然后趁机刺杀刘邦，这便是项庄舞剑，意在沛公。项庄进入宴会，征得了项羽的同意后，便拔剑起舞。一旁的项伯立刻就明白了项庄舞剑的用意，于是他也拔出剑，和项庄一起舞剑，并且始终用自己的身体挡住项庄，使其无法攻击到刘邦。张良也看出了端倪，偷偷地离开酒席，给在军门外的樊哙通报信息。樊哙便带着剑和盾牌，强行闯入酒席，恶狠狠地瞪着项羽。项羽一愣，手握剑柄，连忙询问这人是干嘛的。张良连忙回答道：“这是沛公的参丞樊哙。”项羽这才放心了，称赞樊哙真是一位壮士，并赏赐给他1斗支的酒。樊哙接过后一饮而尽。项羽又赏赐了他1只猪前腿，樊哙就直接把猪腿放在盾牌上，用剑切着吃。项羽又问樊哙：“壮士还能饮酒吗？”樊哙则趁机说道：“秦王残暴，我们才拥戴楚王。楚怀王曾经许诺过，先入关中者便是关中王。可我大哥刘邦虽然先进入了关中，但却并没有自立为王，而是封闭宫室，还军霸上，等待着将军的到来。我大哥没有功劳还有苦劳呢，你不但没有封赏，而且只是听了小人的蛊惑，就想杀了有功之臣，这莫不是要推翻了暴秦，又要继承暴秦的做法吧？”项羽无话可说，只得吩咐樊哙落座。又过了一阵，刘邦谎称要去上厕所，就和樊哙一起走出宴席商议。过了好一阵了，刘邦还没有回去，项羽就派陈平去找刘邦。此时刘邦和樊哙都已经商量好了，决定赶紧逃跑。刘邦觉得应该先回去辞个行，然后再跑，但樊哙坚决反对。他说：“现在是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，还有必要顾及那些繁荣礼节吗？要赶紧跑，不能再拖延时间了。”于是刘邦便留下张良善后，带着樊哙、夏侯婴、靳强、纪信等人偷偷地溜走了。他们来的时候走的是渭河南岸的大道，长40里，可逃走的时候走的是芷阳道。因为芷阳道比较狭窄，蜿蜒于骊山的北路，只能马走，不能通马车，距离只有20里。就这样，刘邦骑着马，樊哙等人徒步跟随着逃跑了。刘邦临走前还嘱咐张良说：“我回到军营也就不到20里地，你估摸着我到了军营后，你再进去。”张良便在外面又等了一阵，估计刘邦已经到了，他就走进宴会，跟项羽辞别，并说刘邦因为不胜酒力，就不能当面来告辞了，他已经先回军营了。临走前特意让我奉上玉璧1双，敬献给大王，还有玉斗1双，拜献给大将军。项羽便收下了玉璧，放在桌上。而范增听说刘邦已经跑了，简直都要被气疯了。他接过玉斗，直接摔在地上，拔出佩剑，一剑将玉斗劈得粉碎，并且说了一句非常经典的话：“唉，庶子不足与谋，夺项王天下者，必沛公也。吾属今谓之鲁矣。”至此，项羽设下的鸿门宴有惊无险地度过了。
刘邦险象环生，回到了军营。回来后便立即处死了叛将曹无伤。项羽则又过了几日，率领全军进入了咸阳城。那么项羽到了咸阳城后，又会做出什么事呢？请看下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